算错了。哎呀！小妹，你要不要唱歌？你上次有学新的歌吗？我喜欢听。要不要唱给我们听好不好？听说你会唱新的歌，唱给我们听。你很无聊，可是我很想听你唱新的歌哎。那等一下好不好？你可以唱一个歌吗？我要用妈咪的。不行，我在做事情，你要对，你要再等等歌。那你要先唱一个歌，你要唱歌 ，Apple 才要接你。比如说，比如说，你要唱耶稣是我好朋友还是别？耶稣，我想听耶稣是我好朋友。耶稣是我的好朋友，好朋好厉害哦！我有看到你表演的时候，是不是站最前面？好勇敢哦！怎么会这么勇敢？你好棒哦！你还会哪一首歌吗？你还会唱 Beautiful 的歌吗？五条水沟吗？五条公主啦，什么五条水沟？五条水什么叫五条水？五条水够吗？够啊，可是为什么讲它是五条水？告诉你够不够啊？